friends around the world. This is Tina. We're going for another day of our 100-day project in 2023. So come on in, my friend. It's our day 17. Come on in. 各位弟宝们，我们来到了我们的100天的第17天。17天呢，是一个很棒的数字，它就是可以跟大家一起在一起 ，OK， 欢迎进来哦。我们今天要来到第17天。如果你是看影片的地方呢，我们影片的时间固定会在每天晚上的8点。那如果是直播的时间，在3月份呢，是每周的9:35的早上，记得要定闹钟来跟我相会哈。那这个我们这次的活动呢，主要就是用低难的图腾去画每一天有一个数字，从一画到100，希望呢你也能够跟上你的这个脚步。那可不可以跟我画的一样呢？当然非常欢迎。如果你有自己的想法，想要在过程里面又做一些变化，非常非常的欢迎，也不需要一定要彩砖，但也非常乐意呢跟着蒂娜一起画，我也是非常的开心。如果你是看影片的弟宝们呢，欢迎你在 YouTube 的下方留言给我，给我鼓励，让我很开心，那我就会一直一直的往下哈。非常谢谢你们哦。啊，有的人给我回馈说很高兴呢，这个影片的时段呢，每天的这个影片首播都是在晚上的时间，让更多人可以参与哈，我也非常的开心哈。那直播我们还是固定在早上的9:35咯。那请你们准备好今天的紫砖，我们要开始咯。来，今天来到了第17呢，就是这个很特别的一个数字了哈，它加起来是8，但它拥有了冲劲的1，拥有了理想跟这个有抱负有真理的7哈，所以它是非常多的组合的一个数字。因为我们已经来到2位数了，所以接下来会有很多的数字呢放在这里面。 alright， 那今天我要画什么这个图案呢？今天我想要来画一个跟7很不一样的数字，因为7你看哈，这个都是直线啊，一啊，这全部都是直的，所以呢，我待会想要来画一个能够跟它有一点点的 mix 啊，可以做一些不一样的组合出来的这个效果。我要不要把7的这个合在一起的地方打开呢？好，我先留着好了，因为我已经有画了嘛，对吧 ？OK， 哎，我发现我今天的这个下面的这个比较短呢，好，空间比较多，每天都不一样呀，每天都是不一样，不太相同的 ，but it's OK。我们发现7比较长，1比较短。17 OK， 来，今天要来画什么呢？今天我们要来尝试用66大顺，也就是6，它是一个圈圈数，然后它又是一个比较柔软的数。我们目前的1啊7啊事实上都是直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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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OK， 所以我想要用一点柔软的这个线条呢来这个感化它，不是啦，是来平衡它。那我们就来画6咯，我们通过6的方式，然后把它卷卷卷卷在一起 ，OK 吗 ？Alright， 那我就乱画了，因为我们在这个空间里面，我们现在目前就是在这个17的空间里面就可以做这件事情。但是我不知道我要从哪里开始呢？我就从这里哦，我从这里这样转一大圈好不好 ？OK， 来来，我这个6呢，感觉就是从这边出发。来，你在写这个6的时候呢，你写第一个6的时候，你写下一个6，你必须要留一点点的空间，也就是这个6跟这个6中间，你去想象你这个6呢画完了之后，你的这个线条继续延伸，然后空一个段落之后再去加一个6，再空继续延伸再加一个6 OK 吗？然后你也可以反过来，哎，好像可以反过来哦，可不可以？好像可以哦，如果我是这样画啊，然后这样画，哎，那我就可以从这里，我这样子 ，OK 吗？我不知道，I don't know， 我不知道会转出什么。一样画完之后，然后我就一样有个空位，然后我就继续往这边。所以我的六啊，我的六我有转弯哦，
那我有稍微转弯了一下 ，OK， 好了，我转完之后呢，我现在又要转回来，哦，转回正常的六。哎，我如果这样子，这样子，我也不知道，好，随便，好，我就写了哈，就这样六 ，OK， 好紧张哦，因为我上次写六不知道什么时候了，来这个六这样啊，再往下，所以你看，我觉得我自己的这个本身哈，自己就做太少了。自己的图腾做太少了哈，我在这边我来加一个反六，然后呢转过来再加一个正六 ，OK， all right， 然后这边再给它转过来，这边再转过来，转过来好了，好，好不好？转过来，好，我把我自己弄得很复杂。超复杂的哈，来，我的六做完了之后，我现在要把它去做光环线，然后我从刚刚一刚开始的光环线可以来做了哦。OK 哈，我先做第一个，然后我有一个光环线出去到这里 ，All right， 那我接下来我就可以做第二个了，第二个我就接回去，要从这边过，其实你要做图案也是可以哦。好，要做图案，想要做旁边加图案也是 OK 的 ，if you like it。好，比如说我现在画这个，然后我这边想要有一点尖尖的，再回来，然后再绕过去，这样也是可以的哦，哈。就说其实你是可以做图案的 ，if you want to。All right， 然后我现在这边做过来，只是你要看你的空位 O 不 OK 哈。来，我这一条线呢就接到它，接过去，有哎，接起来了，好开心哦 ！All right， 来，我继续再来做这个，转一个弯过来，然后呢接到刚刚的这个啊，接到了，接到了 ，OK， 所以他们接起来咯，接起来 ，Did you see it？ Yeah， OK， 好 ，So far so good， 再放大一点点 ，Is it better？OK， 来，我们继续哦。它的六，我们现在这样写。当我们在要连接的时候，是要往从这个地方画出来。假设你喜欢在这个地方加图案，比如我想加尖尖的，哦，加一个圆尖尖的 ，OK， 那你就自己去加 ，It's fine。好，接起来了，耶，接起来了，好开心，好，一样转一个弯。有时候它会重叠在一起，其实是不用太担心的 ，It's OK。总是会找到出路的，你只要不要太紧张，然后给自己多一点点的信心，其实就是可以的。OK， 来，我转这个弯，然后我想要在这里加一个尖尖，然后再拉回来。OK 的，有没有看到我加了一个尖尖呢？也是可以的哈。Let me do one more time on my six over here， 然后一样要加一个尖尖哦，你的尖尖可以。随便你自己想要加在哪一个角度 ，as long as you are happy。哦，当然它六就是一样，我只是多加一点，或是你想加个爱心也可以哈。来，我们来加个爱心，来加一个爱心。OK， 像兔子一样，有没有？对呀，我们之前好像有画在柚子上面的，就是这样。好，就是好像有加了一个很可爱的东西 ，so it's fine。好，来这边一样哦，从这个角度，我要把它尖尖的画过去，然后呢转回来接住上面。嘿，我画好了，好棒哦！我的十七透过了这个六六大顺呢，我把它给卷起来了，好厉害呀哈！如果你真的觉得这个卷起来是蛮有趣的，或者你想要在这个过程里面。再去加一些东西。事实上，我们也可以，再多做一个。哎，还是我来做这个金色的啊？我不知道金色的看不看得出来。其实我也可以在这里面哦，做一个做光环。你要做光环线也可以哦，啊，或者我只做外面的光环也可以哦。都可以，或是你要交叠也可以，就是看你自己喜欢什么哈。金色的比较不是那么突出，对不对？来看一下，
金色看不太出来哈，在这个线条里面比较看不出来，它就是相对的比较低调哈。那如果你想要这个东西比较突出，当然可以，或者是说，比如说我现在画了这个了嘛，对吗？那我也想要在这个里面好画一点可爱的东西，或画一点小东西，或者是加一点东西啊，比如说呢，我多加一条线好了，然后我可以在里面画点点，就是你可以 decorate， 你可以想要装饰什么你就去装饰哈，那也不一定是要这个颜色的，有可能你想要装饰的是红色的啊，或者是你这个爱心你想要把它画成一颗心。 Where is my red color? Yeah, maybe I can do that. Oh boy. Alright, 我有了一颗心，然后我要把这颗心给装饰起来，我的线到这边去。 Yeah, 可以吗？可以的。 OK, you can play whatever you like with it.啊，那另外就是我们在画这个的时候，我们也可以以一个单角度的阴影把它给打深一点哈。例如说，我想要让我的右侧呢比较立体，我的左侧啦，左右不分，好，常常这样子。Yeah, that's me. 我不知道，很多人真的，我发现很多人跟我一样哦，就说，很多时候明明你要讲左边嘛，那你就会讲右边，有没有？这是很常发生的事情哦，好像女生的发生率又更高，所以常常人家就会说女生的这个方向感啊，其实我觉得不是，脑袋是很清楚的，只是讲的时候讲错了，被误会了哦。哦 ，OK， 然后我们这个17两个字呢，就是在这个数字上面的发音说法，有的人会说那个是一起的感觉，一起。你们知道那个茼蒿也有主题曲吗？茼蒿的台语是党阿嘛，对不对？好，茼蒿也有一个主题曲哦，你们应该都有听过，我唱给大家听，它叫做党阿们同在一起，在一起，在一起，党我们同在一起，一起快乐无比。All right, OK。所以我们今天有谈到蔬菜，有谈到在一起哈。当我们同在一起哦。OK， 来，我把这个单边的部分呢加了一些重量，然后呢，因为这样的重量在视觉上面就会有一些不同的效果。It looks pretty nice, isn't it? OK, I like that.This 17 is so amazing, OK? 你们可以把剩下的空位呢涂黑，或者是你们可以透过其他的方法去做一些装饰跟表达。It looks just lovely for 17. 或者你就是用一些线条光环线就可以很好看了。And I hope you like it. 这个是事实上是其实它 是有点难度的。我觉得我可以直接加一些线条。Maybe I can do that. Yeah?来，我这边白色的地方 I'm gonna do it with the line 白色，你们在镜头上比较容易可以看得到，加线条也 OK 的。 I like it, very nice。 然后你比较深色的地方呢，或许你可以用不一样的颜色，但如果黑色可以画得过去，其实黑色我觉得是超百搭的哈，因为黑色呢在很多地方呢都是很容易就被看到的。你可以这样圈，你也可以直接镂空，比如说我连中间的这个我都也可以画，那它就变成是一个同样的背景了，很好看呢。我很喜欢哦，很满意，很赞。 OK， 其实我发现很多人在各行各业都有自己的这个特色啊。我前几天发现有这个原住民哦，他们自己
开把卡拉自己配乐，然后自己唱歌，把很多歌串在一起，我觉得这太有才了哦。所以身边真的很多人呢，都用他自己的生活方法在生活着。然后那种美妙呢，有时候刚好是透过这个视讯啊，透过这个影片呢，可以分享出来。那蒂娜也希望能够透过这些影片呢，可以接触到不同地方的你，让你在很多的地方或不同的地方，依照自己合适自己的时间，去完成与自己在一起相处的时光。OK， 来，这就是我们今天的 17。OK， 是一个美妙的数字哈，也是一个美妙的年纪哦。17岁是超赞的年纪。来，那我们每天都是17岁，我们现在都是了。来跟大家说明一下，这一个图腾叫做什么名字？这一个的图腾呢，名字呢，之前蒂娜应该是有介绍过了哈。它的英文名字叫做 Blink by 6， 就是由6给串起来的意思，所以是 Link L-I-N-K B-Y Link by 6。 OK， 那中文的话呢，我就直接称它为66大顺，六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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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 OK， 大顺。OK， 你也可以用数字的6都 OK 的哈，66大顺。这是我们这个今天的这个顺来顺去的图腾， I like it so much. Alright, so it's our day 17 and it's our 100 day project. 100 day project. 所以我现在写的这两个井字号啊， J-S-E-C-T 这两个井字号，就是你们在分享的时候可以使用的，其他的井字号就不使用了。 OK 吗？ OK， thank you very much. Alright， 我们已经进入到3月10号咯。3月10号呢也是个 Friday， 接下来你们就要度周末了。希望你们在这个礼拜五轻松的66大顺呢，可以让你们更快进入放松的状态， OK 吗？可以哈，太棒了。那地宝们呢，这个空位啊，我们的这个图腾啊，或者这个纸砖啊，或者你创作的这个纸啊，因为它还会有很多的空位，如果你喜欢，你喜欢这些有空位的地方，想要画自己喜欢的东西哈， please by all means 好不好，请尽量的自己去装饰到自己喜欢的内容上面， OK 吗？好，因为有的人会觉得说一定要画的跟我一样，没有没有， it's ok， 你可以自己放更多，然后画完之后请签好名，请到缠绕抒发补给站去做分享。来，我把它放在这上面，好像这样你们比较不会反光， ok。 来，缠绕抒发补给站呢，我们目前就是只要是缠绕的作品都接受，这不接受曼陀罗，不接受太具象的插画。那 hashtag 我们就使用这两个，只要是英文的名称跟这个 100 day project 是 ok 的， ok， 其他的就别放了，然后不要有商标 logo， 这样可以很快速的被蒂娜审核。那另外呢，请你们在分享的时候呢标注小老鼠蒂娜，蒂娜就可以被系统通知，可以尽快去帮你们做审核哦。这也是我希望可以达成的。那针对影片晚上8点看的，你们怕忘记的话，很建议你们直接呢，哦，谢谢大家帮我按赞，然后直接做订阅，加小铃铛，按全部，原则上有这个首播的影片也都会因此通知你们。 OK， 目前是3月，还没有到3月中，所以还是要提醒一下哈。非常感谢这段时间呢，我们从2月到现在，有很多地宝们呢有购买蒂娜的纸砖呐，还有蒂娜的布袋啊，蒂娜的画册。来，如果你们这个有需要纸砖的，只要是有这个500块以上的，蒂娜都会用布包帮你们包咯。我觉得布是我个人还蛮喜欢的一个环节，希望这样的包法也让大家会觉得很喜欢。那另外如果是100张以上的哈，100张以上就是1000，好像是金额在1000块以上的纸砖呢，你们有统筹到1000块以上啊，另外加运费，老师其实上会给你一个这个布袋呢，本身就是可以放纸砖的。 OK， 还有这段期间有参加的都可以参加这个我们的这个笔袋的
这个抽奖哦 ，OK， 后面还可以放纸砖，还有人拿来放手机，实在是太可爱了哈、哦，还有人拿来放这个筷子啊、哦，放携带的叉子哈、哦，这都是非常好的哈、哦。那希望呢，今天的作品，今天的乐乐大作你们会喜欢，我们就明天见喽 ，Love you guys，so I'm gonna see you soon，ciao，have a lovely day，bye bye。